谢谢大家。我们今天来谈一下这个船啊，谈。那我是在学校的轮机系，我应该跟那个张老师差不多年资啊，在学校也有二十几年了。那我这个船这个东西哈，不知道在座各位有没有细工系的？细工系哈，你们对船应该都相当了解哈。那这个船其实是一直是蛮容易被忽略掉的啊，因为它所在的地方呢是在大洋中，大部分的时间都在大洋中，所以我们平常除非它靠到港里面，不然的话呢都看不到它啊，所以很容易忽略掉它的存在。其实它很重要啊，我们的货物啊，国际间的这个贸易的货物呢，超过九成啊都是靠这个船来运送，而且这种趋势越来越明显啊，需求越来越大。总共的数量有据统计有这么多了啊，这个9万2千艘啊，全世界的这个船舶，这个是指一定比较大的船啊，小船不算。那大家看到这个，大家可以讲得出来吗？这一艘船，这是什么船？有没有哪位同学跟我们讲一下，这是属于哪一类？啊，杂货不是啊？啊，散装货轮啊，散装货轮。这上面这是一个一个舱啊，这一个一个舱盖，一个一个舱。这里应该有六个舱啊，六个舱盖。那下面这艘是什么船呢？这就是货柜船，对不对？那现在看大家看到上面空空的了啊，甲板上没有一个货柜。但是它有一些架子在那个地方啊，也就是让我们堆叠这个货柜的这个架子。那我们一般谈这个货柜船啊，跟这个散装船通常不太一样啊，谈法啊，散装船通常大家就会讲多少吨了啊，多少万吨了啊，这样。那但是如果谈到货柜船，一般我们都讲多少什么？多少 T 啊？多少 T 就是多少个什么意思 ？T 是什么？啊 ？TU 啊 ？TUE 啊 ？TEU 啊 ？TEU 是什么意思？有没有哪一位跟我们讲一下 TEU？ 而且货柜它是讲 20 feet 啊，二十尺的货柜单位啊。大家在外面看到那个货柜。那个不外就是两种 size 啊，一个就是所谓20尺，一个就是所谓40尺啊。那我们一般讲这个货柜船大小，讲它的 size 呢，通常就是用20尺的单位了，20尺货柜的单位啊。大家在路上下次看那个卡车开过去的时候呢，你看一下说这是20尺的还是40尺的啊？20尺的就是40尺的一半的大小啊。那 像这样的船呢，可能可以载到上万个这个20尺的货柜，也就是大概上万个 TEU 了啊的一个货柜船。那当我们这个，我们刚刚讲说货柜船常常我们忽略掉，不是这个船舶了啊，货船常常忽略它的存在啊，但是有的时候它就变成焦点啊，它变成媒体的追逐的这个对象啊，就是什么时候呢？就像这样子啊，这条船，对不起，像这个船啊，大家可以看到那条船有点倾斜，对不对？啊，当这个船怎么样闯祸的时候了啊，它闯祸了，那这个时候呢，这个船大家就会看到了，哦，原来有那么一条船啊。比如说现在还有一艘还在那个，大家如果往那个金山那个方向啊，就是我们基隆绕过市区。跑到那个外木山那一侧，快到万里那个地方啊，还有一条船在那里，有没有人有印象？那个是一个什么？那是一个烂船了啊，那是船的残骸了，只剩下大概只看得到一半了啊。那当年他也是在那边，大概也是去年还是前年，是不是？才在那边闯祸啊，他就飘了就触礁了以后，这个风浪拍打，他就。后来就油就漏出来了，啊，那个油不是原油了啊，因为它不是
它不是游轮啊，它是一条散装船，但是它是什么油呢？燃油啊，船上的燃油。那船上的燃油呢？大家先要想一下那个你所知道的这个燃油啊是什么样子，先想一下啊。那船上的燃油漏出来啊就不一样啊，跟我们想说柴油啊或汽油漏在水面上是不一样的啊，就是它是几乎像沥青一样啊。我们大概一辈子大概没有机会看过这种船用燃油或是这个原油。那这个时候啊，如果有机会，下次再有这个，当然我们希望不要再有发生了啊。万一还有船又漏油了，那这个时候大家不要错过的机会啊，去看一下到底这个船用燃油是长什么样子啊？它就是大概我可以描述的，就是像那个沥青呐、啊，知道沥青吗？就铺马路的那个啊。那它漏出来以后呢，我们看到这个地方有一些围栏围起来，啊，这个大概就是所有的这种溢油事件 （oil spill）。事件发生以后的第一个动作啊，就是赶快把它围起来。围起来之后，希望这个油呢不要跑到其他地方去啊，希望控制在这个范围里面。所以这个时候，马上媒体啊也就可以赶快赶来了啊。那摄影机、SNG 车啊什么都会停在那路边，那就开始拍摄啊，拍摄这个很恶心啊、很惨的一个现场啊。然后你可能会看到，如果它的应变做得好的话啊，你就会看到马上就有很多的人力啊投入在这个地方，然后在这边做 clean up 啊，就是在清除啊，像这个用热水啦、用蒸汽啦啊，想办法把这个油把它清除掉。如果这天气很冷的话啊，这油很快就凝固起来了啊，就粘在那个石头或者是石缝里面，就很难清除了啊。这时候你可能非要用一些清洁剂啦，或是这种蒸汽或热水啊，才有办法洗得掉，所以是一个很大的麻烦啊。然后再来就是有一些这种画面了啊，就是有一些鸟啊，它来不及逃走，甚至有些鸟它也搞不清楚状况啊，它以为是好吃的东西，往那个水里面下去啊，下去可能就飞不就出不来了啊。这个就是这时候我们知道这个船啊，它会闯祸啊。就是所谓的船舶的污染啊。那当然我们这个社会呢对船舶以前都是很容易就忽略掉啊，忽略掉它的存在，也很容易忽略掉它所造成的一些问题啊，尤其是对环境所造成的问题。所以这个长期以来我们陆地上像工厂啊，它有排放啊，不管排放到水里、土壤啊，或是大气，这些排放，那都会有一些环境法令呢、啊，去约束它啊，让它不得不只好怎么样，比较好的就遵守，比较不好的就怎么样，就偷排啊，就跟那个稽查员在那边捉迷藏啊。那船舶常常被忽略掉啊，不过呢，后来就不是这样子啊，最近20年就不是这样子了啊，这个。大家知道说哦，原来船它所造成的问题不少啊，除了我们刚刚讲的看到的那个画面那个油污染之外呢，它还有很多的其他的，我们等于说这个不知不觉的在吸收它所排放的东西，排到水里的，排到大气的啊都有，所以就会要求它要干净一点了啊。所以也有这个名称用在船上面，就是绿这个 green 啊 ，green 这个字用在，就像我们讲说车子啊，有 green car， 这个我们的房子有 green building 啊 ，green architecture 这些东西啊，那船也开始被要求要绿一点啊。那哪些东西呢？就一个当然就是它燃烧，它烧很多燃油，那会排放到大气，烟囱排放出来。那还有一些呢，像这个。像它的船上产生的垃圾啊，那船在海上航行呢，我们不应该称它是好处了啊。但是以前我自己在海上跑船的时候啊，我那个时候我觉得这是一个蛮好的事情，就是船上所有垃圾都怎么样，不需要等垃圾车来啊，你什么时候产生垃圾，什么时候想丢呢就丢啊，丢到哪里啊？丢到海里去啊，非常自然的动作啊，
不管大包小包的，不管什么样的垃圾啊，一律通通丢到海里面去。那事实上呢，以我的经验呢，这个你很容易就觉得没事啊，因为那个一桶啊，有时候那一整桶的那个垃圾啊，这连桶子一起丢掉啊，因为那个桶子太脏了啊，所以不要了啊，丢到海里面去呢，大概数到三，那个就不见了啊，它可能在水面上漂浮一下子啊，然后接着就不见了，所以你就好像蛮放心的啊，这个垃圾没有问题了啊，有了归宿了。那实际上当然不是这样子了啊，如果我们仔细的去探究呢，会发现它有很多的问题啊。所以我有时候我因为回到学校来之后呢，开的课啊，大部分都跟环保有关系，在轮机系啊。那主要就是船舶的污染啊，海洋污染这些事情。那想起当年呢，我在跑船的时候啊，做的一些亏心事啊，那个时候不是很亏心的，我那时候不觉得亏心啊，但是现在想起来有点常常不太好意思讲啊。那结果今天呢，竟然要在这边呢、啊，要上这些课啊，有点。常常觉得说好像这个老天爷啊，大概就是要我这样要赎罪啊，就是你当年大概做了太多孽啊。那最大的一次孽呢，是就是有一次啊，我们这个船啊，在这个洛杉矶加油，那是半夜啊，这个加油都是通常都是这个半夜啊，因为就是趁着这个啊比较空闲的时候加油，所以开始加油加一加呢，那个油啊就一不小心啊，就加满出来了。满出来之后，先在这个甲板上面啊，从船头到船尾，满的到处都是啊，那就是那种重油了啊。那满过了那个船舷边的那个凸起来的凸缘啊，那越过去满到这个海里面去了，满到港里面去了啊。那我们那个时候没有很多的环保知识，但是只知道一件事，就是说会罚啊。然后听说呢，这个一罚就是什么多少万美金的啊，所以大家就忙着整个晚上啊，从半夜开始做啊，就把那些油污啊就清除。我们用的主要的方法啊，不外就是人力，完全靠人力啊。那用很多的这个木屑啊，就锯木的那个屑。撒在那个油上面，然后把那个木屑跟那个油的混起来的那个泥啊，有点像巧克力蛋糕那种样子。你们如果会喜欢做蛋糕就知道啊，就混在那里这样一坨一坨，然后我们就用那个大的那个麻袋啊装起来啊，一坨一坨的装进去，装了大概几十个麻袋啊，最后终于清干净了啊，那天也亮了啊，那总算。这个没有被抓到啊，灭迹成功啊。那一袋一袋的那个清下来的那个油泥呢，哈、啊，当然在港里面了 啊，这时候不能随便丢掉，我们就只好先去藏起来啊，藏在这个船头那个有那个储藏间啊，就把它堆起来，然后锁起来啊。啊，锁起来之后呢，那船这到了等到第二天后来开航了啊，船开到海上啊，觉得。看看这个四下无人啊，这个时候就开始一袋一袋的往海里这样丢下去啊。那一袋一袋啊，每一袋啊，你一个人连拖都拖不动啊，要两个人这样子拖啊，非常重啊。那还好那时候年轻啊，不然我如果是今天啊，像我现在碰到这种状况，我一定是这个腰闪的，不知道什么样子啊。那个时候就是觉得解决了事情啊，解决了问题啊。大功告成，只是这样的心态而已啊。那没有想到今天啊，在这边啊，从很小的啊，一点点，可以说是微不足道的一些污染啊，都要去仔细的去分析、去检讨啊。所以一条船呢，它有这些啊，有各种垃圾了啊，然后有很多的这叫 bilge water， 就是很多的舱底水，然后它还有很。一些化学品啊，当然还有像这些船壳上的这个涂料啊，这些都是船的污染来源，那都希望能够解决啊，不要这样子的污染海洋。当然这个我们
究竟是什么动机啊，让我们船会愿意这样去做这种啊，让船绿一点的这些事情呢？啊，那一个是基于环保意识了啊，我们还是需要知道啊，这些东西到海洋当中，到环境当中，对人体健康啊，对环境、对生态会造成什么样的影响，还是需要知道啊。那知道了以后，就觉得这个事态蛮严重的啊。那另外就是一个驱动的力量，就是我们经济的驱动力啊，就是我们船运业者呢，他自然会有一个想要做好一点，就哪方面做好一点呢？就是看看我这个船能不能营运起来比较有效率一点啊，那让我的船可以有竞争力一点啊，可以省一点钱啊，比如说油烧的少一点啊。那也有社会的影响啊，这个整个社会啊，会有像比如说刚刚讲到这个油污染啊，那会对社会对社整个社会造成冲击啊，那社会会回过头来啊，会要求这个船啊，所以有一些法令啊，比如说这里面我们有一个东西叫 ECA 啊，这叫 Emission Control Area 啊，就是它针对船的排放啊，燃烧这个燃油之后的这个排放啊，它有因为污染很严重啊，所以就定了在国际间呢 啊就定这样的一个啊法令啊，就是它这个针对一些地区，比如说美加啊，美国这边是美国西岸、东岸啊，那有欧洲这些地方呢，这些地方把它画出来啊，这些东经多少度，北纬多少度，这样画出来，画出来之后呢，他就要求这个船，你只要开到这里呢，你就要用比较干净的燃油啊。现在国际间有国际海事组织啊，叫 IMO， 那也有各国啊，像美国或甚至美国地方政府、加州政府啊，或是加拿大政府这些呢，他会有这些要求。所以我们这些船，不管你从哪里来的啊，比如说从我们台湾开过去啊，长荣海运船开出去，那开到那个地方呢，就会被要求啊，就会被要求说你要用比较干净的燃油，免得造成这个污染啊。所以这个所谓的船要绿一点呢，到底要怎么样绿法啊？这个怎么个绿法？那是不是像这样子呢？这船上多种一点树啊，啊，